是求 P 点负二一到直线 L y 减三等于零的距离。好，那我们呢可以大致画一个直角坐标系。P 点呢是负二一，直线 y 减三等于零，所以 y 呢等于三是我们的直线。好，那我们要算 P 点到直线的距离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段的距离呢，就是用 y 坐标三减掉 P 点的 y 坐标一，好，那再加上一个绝对值，所以我们的距离就会等于二。